如果您已经年过60，很有可能您一直以来都非常注重养生。您尽力吃得健康，避免垃圾食物，并且谨慎地保存食材。就像大多数人一样，您相信冰箱是厨房里最安全的地方。但是如果这个冰冷、熟悉的家电其实一直在悄悄地损害您的健康呢？它不是大声张扬地，也不是戏剧性的造成伤害，而是日复一日缓慢地改变住那些您依赖来提供能量、维持心脏健康、消化功能和脑部运作的食物。您知道吗？随着年龄增长，我们的身体对食物的反应已经与过去不同了。营养吸收的速度变慢，身体更容易产生发炎反应，而食物中那些微小的化学变化，那些您看不见、闻不到也尝不出的变化，对您的影响可能比年轻时大得多。这里有一个大多数银发族从未被告知的真相：有些日常食物一旦放入冰箱，实际上会失去它们的疗愈力量，甚至变得有害。这并不是因为它们是不好的食物，而是因为低温冷藏会悄悄地改变它们的化学结构、营养成分，甚至改变您身体处理它们的方式。今天我们要温和地揭开这个真相。我们将一一检视9种许多常被习惯每天放进冰箱的常见食物，探讨为什么冷藏会破坏它们。更重要的，冷藏会破坏它们。更重要的是，如何安全地保存它们，让这些食物能继续支持您的健康，而不是破坏它。这不是要制造恐慌，而是为了让大家更了解真相。这是关于做出微小而周到的改变，帮助您的身体感觉更轻盈，思绪更清晰、更强健，而且无需放弃您喜爱的食物。在我们开始之前，我很想知道您来自哪里。今年贵庚？您通常都在冰箱里放些什么食物呢？您的故事对我们很重要，它能帮助我们这个追求健康活力的社群一起增长智慧。现在，让我们从第一种食物开始，这是几乎每个人都会毫不犹豫放进冰箱的食物，但它可能正因此悄悄流失益处。第一种食物，酪梨。为什么冷藏会破坏这种60岁后最棒的补脑食物？酪梨常被称为超级食物，但对于银发族来说，它的意义远不止于此。它们是目前最强大的护脑和护心食物之一。酪梨富含健康的单元不饱和脂肪酸、钾、膳食纤维、维生素 A 及能减少发炎反应并支持认知功能的抗氧化剂。然而，将酪梨放入冰箱，特别是在它们完全后熟之前，会悄悄剥夺许多益处。酪梨是热带水果，在生物学上设计为在温暖的环境中成熟。当暴露于低温时，它们内部的化学机制会受到干扰，直接影响营养品质。食品科学研究显示，冷藏会引发酪梨的脂质过氧化作用，这意味着那些支持记忆力、血管健康和抗发炎路径的健康脂肪，特别是油酸，会开始氧化。这些受损的脂肪非但不能保护您的脑部和心脏，反而可能导致氧化压力。一项分析酪梨保存的研究发现，低温暴露会显著降低抗氧化活性，包括维生素 A， 这是一种保护老化神经元免受损伤的关键营养素。维生素 A 缺乏与老年人认知能力下降较快和免疫功能较弱有关。质地里的改变是另一个警讯。当酪梨过早被冷藏时，低温会活化多酚氧化酶等酵素，加速内部褐变并破坏细胞壁。这导致了许多常被注意到的常见问题：果肉纤维化、出水、带有苦味以及成熟度不均匀。这些不仅是外观上的瑕疵，更显示了营养的降解。冷藏也会干扰适当的后熟过程。一颗在仍然间硬时久
冷藏的酪梨往往外表看起来熟了，但内部仍然坚硬或呈现像胶状。这种不完全的成熟过程阻碍了有益于循环和脑部健康的植化素的充分发展。还有消化方面的问题，适当成熟的酪梨含有帮助脂肪消化的酵素，冷藏会抑制这些酵素，使酪梨变得较难消化，特别是对于胆汁分泌较慢或消化系统敏感的长辈而言。那么酪梨的正确保存方式是什么呢？未熟的酪梨应始终保存在室温下，理想温度在摄氏18到24度之间，将它们放在碗里或通风良好的台面上。为了加速成熟，您可以将它们与一根香蕉一起放入纸袋中。天然的乙烯气体可以缩短高达40%到50%的成熟时间。一旦完全成熟，酪梨只能短暂冷藏，最多2到3天，且仅在绝对必要时才这么做。即使那样，营养流失也会发生。如果您切开酪梨没吃完，请将果核保留在未吃的那一半中，在表面刷上柠檬汁，并存放在密封容器中。这可以在不造成严重营养损害的情况下减缓氧化。第二种食物，番茄。冷藏如何无声地抹去它们的疗愈力量？番茄是银发族饮食中最强大的保护性食物之一，它们富含茄红素，这是一种强效的抗氧化剂，与降低心脏病、中风、摄护腺癌和认知能力下降的风险有关。但是，当番茄被放入冰箱时，大部分的保护作用都会悄悄流失，而且往往是永久性的。番茄是有生命的果实，不是无生命的物体。即使在采收后，它们仍持续进行重要的生化过程，以建立风味和营养。低温会在基因层面上中断这些过程。来自佛罗里达大学的研究显示，当番茄储存在摄氏12度以下时，低温会关闭负责产生风味物质和保护性植化素的基因。一旦这些基因被关闭，它们就不会完全重新活化，即使番茄回到室温也是如此。换句话说，冷藏造成了不可逆的损害，这对肠胃有严重的影响。赋予番茄红色的化合物茄红素有助于减少发炎和氧化压力，这是导致老化相关疾病的2个主要驱动因素。研究显示，冷藏会使茄红素的生物利用率降低高达60%到65%，这意味着即使番茄还是红色的，您的身体吸收到的茄红素却少得多。质的受损是另一个问题。在低温条件下，微小的冰晶会在番茄细胞内形成，这些冰晶会刺穿细胞壁，导致许多人在冷藏番茄后注意到的那种粉粉的、水水的口感。这种质的变化不仅是外观问题，它标志着结构崩解和营养流失。风味的丧失会进一步降低食欲。随着我们年龄增长，味觉敏感度自然下降。冷藏的番茄会失去刺激食欲和消化的挥发性香气化合物，餐点变得较不吸引人，这可能导致长辈进食量减少以及非预期的体重或肌肉流失。还有一个安全隐忧，当番茄被冷藏后取出，表面会形成冷凝水，这种湿气会助长细菌生长，特别是在蒂头处，那是微生物的入口。那么番茄应该如何正确保存？完整的番茄应保存在室温下，理想温度在摄氏13到21度之间，蒂头朝下放置，以防止水分流失和细菌进入。它们应单层放置，避免阳光直射，并保持足够的通风，让乙烯气体自然散逸。如果番茄已经完全成熟且必须短暂保存，冷藏应限制在1到2天内，且仅作为最后手段。
即使如此，品质流失也是不可避免的。一个更好的解决方案是烹饪后冷冻。煮熟的番茄产品实际上会增加加红素的吸收率，而冷冻酱汁比冷藏生番茄更能保存营养。关键讯息：简单而有力。番茄在冰箱中会失去大部分保护心脏和脑部的价值，将它们保存在室温下，您就能保留它们的结构、风味以及您老化身体所依赖的营养。第三种食物，洋葱。为什么冷藏会将这种疗愈食物变成风险？洋葱是许多常备厨房里的日常必需品。它们支持心脏健康、减少发炎、改善循环，并提供强大的抗氧化剂，如胡皮素。这与我们年老时的关节健康和脑部保护有关。但是，将整颗洋葱放入冰箱，会悄悄剥夺这些益处，并带来真正的风险。洋葱天生设计为前灶保存，它们如纸般的表皮是对抗细菌、霉菌和湿气的保护屏障。然而，冰箱创造了完全相反的环境，寒冷、潮湿且封闭。典型的冰箱湿度约在90%到95%之间，而洋葱需要接近60%到65%的前灶空气。一旦洋葱吸收了冰箱的湿气，其内部结构就开始崩解。包括德州农工大学在内的食品科学系研究显示，冷藏会导致洋葱淀粉迅速转化为糖分，有时在2周内糖分含量会增加超过200%。这彻底改变了风味和烹饪时的表现。但质地和味道只是问题的一部分。过多的湿气创造了霉菌和细菌生长的理想条件，特别是在切口或受损的层面上。生长在洋葱上的某些霉菌会产生霉菌毒素，这些化合物与消化道刺激和免疫压力有关，这些影响对于免疫力较弱的肠胃来说危险得多。冷藏的洋葱也会失去效力。赋予洋葱抗发炎和促进循环功效的胡皮素和硫化物，在寒冷潮湿的条件下降解得更快。原本是保护性的食物慢慢在营养上变得脆弱。还有一个被忽视的问题，气味转移。存放在冰箱里的洋葱会释放硫磺气体，渗入周围的食物中。奶油、水果和剩菜会吸收这些化合物，改变味道并降低食欲，这是许多常被已经在面对的困难。那么，洋葱应该如何正确保存？整颗洋葱应保存在阴凉、前灶、通风良好的地方，理想温度在摄氏7到13度之间。篮子、网袋或开放式层架都很适合。切勿将洋葱存放在塑胶袋中，因为那会致流失气，并且一定要将洋葱与马铃薯分开存放，因为两者都会释放气体，导致彼此更快腐坏。有一个例外，切开的洋葱。一旦洋葱被切开，它的保护皮就没了。切开的洋葱应存放在冰箱的密封容器中，并在5到7天内使用完毕。结论很简单，整颗洋葱属于储藏室或阴凉处，而不是冰箱。适当的保存能保留它们的疗愈化合物、风味和安全性，让洋葱在每一餐中继续悄悄地支持您的健康。第4种食物，香蕉。为什么冰箱会由内而外破坏它们？香蕉是最常被冷藏的水果之一，也是被误解最深的。对于银发族来说，香蕉因其钾含量、维生素 B6、温和的纤维和天然能量支持而备受珍视，但冷藏会悄悄破坏许多让香蕉有益健康的因素。香蕉是热带水果，在生物学上设计为在温暖温度下成熟和运作。当放入冰箱时，它们会经历科学家所谓的冷害，这发生在温度低于约摄氏13度时，而这个温度远高于典型的冰箱设定。
低温暴露会损害香蕉的细胞膜，酵素泄漏，细胞呼吸崩溃，营养生产停止。这就是为什么冷藏的香蕉外皮会变黑，内部变成糊状。黑色的外皮不仅是外观问题，它标志着组织坏死。澳洲农业研究中心的研究显示，储存在寒冷环境中的香蕉在5天内可能流失高达80%的维生素。更令人担忧的是，冷藏会停止随着香蕉成熟而自然增加的有益化合物的形成。这些化合物支持老年人的消化和神经系统健康，还有微生物的疑虑。一旦冷害开始，果实的天然防御能力就会减弱，坏死的组织变得更容易滋生细菌和霉菌，即使在明显腐坏出现之前也是如此。对于消化较敏感或免疫功能降低的长辈来说，这很重要。另一个被忽视的问题是乙烯干扰。香蕉会自然释放乙烯气体，调节成熟和营养发展。冷藏会困住并扭曲这个过程，导致成熟不均和内部崩解。那么香蕉应该如何保存？请将香蕉保存在室温下，理想温度在摄氏16到21度之间。将它们挂在挂钩上或放在空气流通的地方，以防压伤。为了减缓成熟，可以将香蕉分开，并用一小快速胶膜包裹茎部，这能减少乙烯释放。为了加速成熟，将香蕉与苹果一起放入纸袋中，共享的乙烯会自然加速过程。一旦香蕉达到您喜欢的熟度，如果可能的话，仍应避免冷藏。更好的选择是将成熟的香蕉剥皮并冷冻。冷冻香蕉比冷藏香蕉更能保存营养，而且非常适合制作果昔或软质甜点。关键讯息很简单，冰箱不能保存香蕉，它会破坏香蕉。适当的保存能保持香蕉的营养、易消化性，并支持健康老化。第5种食物，大蒜。为什么冷藏会破坏它的疗愈力量？大蒜常被称为天然药物，这是有原因的。对于银发族来说，大蒜支持心脏健康循环、免疫防御和发炎控制。但是当大蒜被存放在冰箱时，许多这些益处会悄悄消失。寒冷潮湿的环境会引发大蒜发芽，那些绿色的芽不仅为道苦涩，它们标志柱蒜瓣内部的化学变化，这会降低风味和耐受性。更重要的是，冷藏会急剧减少大蒜素，这是一种负责大蒜抗菌、抗病毒和心血管益处的硫化物。加州大学戴维斯分校的研究显示，储存在低温条件下的大蒜在10天内可能流失高达50%的大蒜素含量。对于依赖大蒜来支持血压、胆固醇平衡或免疫韧性的长辈来说，这种流失是显著的。冷藏也会增加霉菌生长的风险。大蒜球茎需要前灶的空气循环。在湿度可能超过90%的冰箱中，湿气会渗透外皮，为真菌污染创造理想环境。一些与大蒜相关的霉菌会产生霉菌毒素，这些化合物会给肝脏和免疫系统带来不必要的负担。质地是另一个受害者。低温会破坏大蒜的细胞壁，使坚硬的蒜瓣变得柔软和像胶状。这不仅使大蒜更难处理，还会干扰大蒜被切碎或压碎时发生的酵素反应，这是大蒜素形成的关键步骤。那么，大蒜应该如何保存？整颗大蒜球茎应保存在室温下，理想温度约在摄氏16到18度，放置在前灶通风良好的空间。网袋开放式篮子或纸袋都很适合。切勿将大蒜存放在塑胶或密封容器中，它需要呼吸。
让它远离阳光直射和热源，如炉灶，热源会加速发芽。一旦大蒜被切开或剥皮，冷藏就变得必要，但仅在此时才将切好的大蒜放入密封容器中，并在5到7天内使用完毕。还有一个烹饪上的好处，室温大蒜在烹饪过程中能更有效地释放芳香油，带来更丰富的风味和更好的消化，这是许多长辈立即能注意到的。结论很简单，冷藏整颗大蒜会剥夺其药用价值并增加腐坏风险。正确保存，大蒜仍是健康老化最强大、最经济实惠的工具之一。第6种食物，咖啡。为什么冷藏会破坏它的益处和风味？对许多长辈来说，咖啡不只是一种习惯，它是一种与警觉性、消化甚至情绪有关的日常仪式。但如果您将咖啡存放在冰箱里，您可能在不知不觉中破坏了它的风味和健康益处。咖啡豆极具吸湿性，它们就像海绵一样，会吸收周围环境的气味、湿气和化学物质。在充满剩菜、冷凝水和温度波动的冰箱里，咖啡很快就会染上不好的气味，并失去其天然香气。这就是为什么冷藏的咖啡即使是刚冲泡的，尝起来也常是平淡、发酸或味道不对，但损害比味道更深。根据精品咖啡协会引用的发现，储存在寒冷潮湿环境中的咖啡在1周内可能流失高达60%的芳香和抗氧化合物。这些化合物，特别是多酚，负责咖啡的抗发炎和脑部保护作用。这对60岁以后的人来说特别珍贵。冷藏还会导致每次打开容器时，冷凝水在咖啡豆或咖啡粉上形成。这种湿气会加速氧化，甚至随时间推移促进霉菌生长。对于消化敏感或免疫力较弱的长辈来说，这成了一个真正的隐忧。另一个被忽视的问题是油脂凝固。咖啡的有益油脂是风味和代谢支持的关键，在低温下会凝固。当冷豆被研磨时，这些油脂在冲泡过程中无法正确萃取，导致咖啡变淡，提供的抗氧化剂和消化刺激也减少。那么，保存咖啡的正确方法是什么？咖啡应保存在室温下，理想温度在摄氏15到21度之间，放在不透明的密封容器中。光线、氧气和湿气是咖啡真正的敌人，而不是温暖。购买小包装，并尽量在开封后10到14天内喝完，以获得最大益处。如果必须长期保存，冷冻其实比冷藏安全，但前提是要做得正确。将咖啡分成单次使用的分量，密封好，冷冻1次，解冻后切勿再次冷冻。底线是，您的冰箱会剥夺咖啡的风味、抗氧化剂和消化益处。正确保存，咖啡可以成为思绪清晰、循环和活力的强大日常盟友，而不会受到冷藏带来的隐性损害。第7种食物，蜂蜜。为什么冷藏会破坏它的疗愈力量？蜂蜜是大自然最卓越的食物之一，它永不腐坏，天生能抵抗细菌，并已被用于疗愈数千年。然而，许多长辈不知不觉地通过将蜂蜜放入冰箱而破坏了它的益处。低温会导致蜂蜜迅速结晶，虽然结晶本身并不危险，但冷藏会改变蜂蜜的结构，降低其有效性。当蜂蜜被冷藏时，每次打开罐子，湿气就会在内部凝结，那种湿气会削弱蜂蜜的天然抗菌防御能力，而这些正是它对肠道健康和免疫力如此珍贵的原因。美国国家蜂蜜委员会引用的研究显示，储存在摄氏10度以下的蜂蜜可能流失高达30%到35%的抗菌活性。这些化合物负责蜂蜜支持消化、舒缓喉咙和帮助平衡肠道有害细菌的能力。
这些功能在60岁后变得越来越重要。冷藏也会损害风维和抗氧化剂。蜂蜜含有超过180种生物活性化合物，包括酵素和多酚。冷藏会不均匀地破坏这些化合物，使蜂蜜变稠、有颗粒感，营养价值大打折扣。深色蜂蜜通常富含更多抗氧化剂，对低温损害特别敏感。另一个被忽视的问题是消化率。冰冷结晶的蜂蜜在消化道中溶解得较慢，这可能导致消化较慢的长辈、胀气或不适。正确保存的蜂蜜保持滑顺、可溶，更容易被身体吸收。那么，蜂蜜应该如何保存？请将蜂蜜保存在室温下，理想温度在摄氏18到24度之间。放在密封良好的玻璃容器中，存放处应远离阳光直射，因为阳光也会降解其营养。切勿冷藏蜂蜜。如果您的蜂蜜自然结晶了，请轻轻将罐子放入温水中，并慢慢搅拌，这能恢复其液态而不破坏酵素或抗氧化剂。结论简单但重要，蜂蜜不需要冷藏，冷藏会悄悄剥夺其疗愈力量。正确保存，蜂蜜在晚年仍是消化、免疫和整体活力的强大盟友。第8种食物，面包。为什么冰箱会让它坏得更快？许多长辈冷藏面包，以为这样能保鲜更久。事实上，冰箱是保存面包最糟糕的地方之一。低温会加速一个称为淀粉老化 （starch retrogradation） 的过程，这是面包变质的主要原因。当面包被冷藏时，淀粉子会迅速在结晶并将水分挤出面包屑。冷空气非但没有保持新鲜，反而由内而外地将面包弄乾。根据食品技术研究所的研究，储存在冰箱里的面包变质速度比室温下的面包快达6倍。在研究中，冷藏面包在2到3天内变硬，而室温面包则能保持柔软近1周。对于长者来说，这比口感更重要。变质的面包较难咀嚼和消化，增加了下颚疲劳、胀气和消化不适的风险。许多常被以为是面包不再适合他们的肠胃，其实真正的问题在于保存方式，而非面包本身。冷藏也会破坏风味。面包含有细致的香气化合物，赋予其温暖或丰富感。低温会迅速分解这些化合物，这就是为什么冷藏面包即使看起来没问题，尝起来却常觉乏味或像绝脂板。还有一个隐藏的问题，冷凝水。每次面包进出冰箱，温度变化都会在包装内产生湿气。这种不均匀的湿气会加速某些区域的变质，同时助长其他区域的霉菌生长，结果就是面包以不可预测的方式腐坏。那么，保存面包的正确方法是什么？如果您打算在3到5天内吃完，请将面包保存在室温下的面包箱、纸袋或透气容器中。空气流通可防止发霉，而适度的湿度则保持面包屑柔软。如果您1周内吃不完，冷冻源比冷藏好。先把面包切片，将其放入密封袋中冷冻，要吃时直接从冷冻状态烤热。冷冻比冷藏更能保存质的风味和易消化性。关键结论很简单，冷藏不能保护面包，只会让它乾得更快。对于银发族来说，保持食物品质能支持更好的消化、更稳定的能量和更愉快的用餐体验。有时候，一个小小的保存改变比完全更换食物更能带来健康上的差异。
第9种食物，马铃薯。为什么冰箱在悄悄地对抗它们？马铃薯是长辈最信赖的疗愈食物之一，它们有饱足感、经济实惠、易于准备，且烹调的当时对消化很温和。对许多人来说，它们是一辈子的主食，水煮、烘烤、捣泥或加入汤中。因此，将它们存放在冰箱以保持新鲜似乎很合逻辑，但这是一个听起来正确却损害健康的习惯。当马铃薯暴露于低温，特别是低于摄氏7度时，其天然淀粉开始发生变化，这个过程被称为低温糖化。简单来说，马铃薯将其淀粉转化为糖分，作为对寒冷的生存反应。起初，这种变化是看不见的，但在内部，马铃薯的化学成分正在改变。包括爱达荷大学引用研究在内的食品科学系研究显示，冷藏马铃薯在短短2周内糖含量可能增加200%到300%到3%。对于许多依赖马铃薯来获得稳定能量和血糖控制的长辈来说，这是一个剧烈的变化。为什么这在60岁后更重要？因为当这些转化为糖的马铃薯在高温下烹调，如油炸、烘烤或炙烤时，糖分会与氨基酸反应形成丙烯胺，这是国际癌症研究机构列为可能的人类致癌物，列为可能的人类。这并不意味着偶尔吃一次冷藏马铃薯会造成伤害，但随着时间推移，中伏暴露是有影响的，特别是对于代谢毒速度较慢的老化身体而言。除了化学变化，冷藏也会损害马铃薯的结构。低温会破坏细胞壁，导致口感沙沙的和不自然的甜味。这就是为什么马铃薯泥有时尝起来奇怪地甜或感觉有颗粒感，以及为什么烤马铃薯可能褐变太快，但内部却甜甜的。对于长辈来说，还有另一个担忧：增加的糖含量可能导致更快的血糖飙升，即使是来自曾经感觉安全的食物。许多人不知道为什么在饮食为改变的情况下，血糖读数变差了，但保存方法往往是原因。那么马铃薯应该如何保存呢？马铃薯在阴凉、黑暗、通风良好的空间中藏得最好，理想温度在摄氏7到13度之间。储藏室、地窖，甚至放在阴凉橱柜里的透气纸袋都很适合。黑暗很重要，因为光线会引发龙葵碱，这是一种会导致绿色斑块和消化道刺激的天然毒素。避免使用塑胶袋，它们会滞留湿气并促进腐烂，并让马铃薯远离洋葱，因为两者释放的气体都会加速腐坏。正确保存时，马铃薯可以保存长达2到3个月，保持其质的营养和天然平衡，而不会变成您身体难以负担的食物。像这样微小的保存选择看似微不足道，但随着时间推移，它们会累积起来，您的身体会感觉得到的。最后的总结：塑造您老化过程的微小保存习惯。当我们步入晚年，健康不再建立在剧烈的改变或极端的饮食上，它是由我们每天不假思索做出的微小、重复的选择所塑造的。其中最被忽视的一项就是我们如何保存食物。在这段内容中，您已经看到冰箱并不总是您健康的朋友，特别是对于银发族来说，冷藏会悄悄破坏营养，改变天然化合物，并降低您身体所依赖的食物的疗愈力量。变成有害的马铃薯，变质更快的面包，失去天然抗菌力的蜂蜜，失去保护性化合物的大蒜，失去支持大脑脂肪的酪梨。这些变化都不是一夜之间发生的，它们发生得缓慢、无声，刚好让我们在感到精力降低、消化变重或食物似乎不再像以前那样有效之前不会注意到。这不是关于恐惧，
而是关于尊重食物设计的运作方式，以及老化身体如何需要那种设计来保持完好。您60岁后的身体正更努力地工作，以保护您的心脏、大脑、关节和免疫系统。我们至少能做的是避免无意中剥夺旨在支持它的营养。通过正确保存食物，您不仅是在保存味道，您是在保存力量、清晰度和独立性。所以这是今天给您的邀请，花5分钟打开您的冰箱和储藏室，用新的眼光审视它们。问问自己，这食物是为了方便而存放，还是为了健康移走不属于那里的东西？让某些食物呼吸，只在真正需要食材冷藏其他食物。这些小改变不花1分钱，但随着时间推移，它们能以强大的方式保护您的活力。请记住，优雅地老化不是关于做得更多，而是做得更聪明。如果您希望获得更多专为熟龄族群设计的科学健康资讯，欢迎持续关注我们的健康社群，因为我们的目标不仅是活得更久，而是在每个年龄阶段都活得更强健、更清晰、更自信。